你这个大骗子，我的空调不加雪种，你说要加雪种。师傅，麻烦你帮我看一下这台空调呢，怎么不制冷呢？对了，现在有制冷呢，但是制冷效果不太好。对，就他们那些客人呢，有时吃饭的时候按错了，可能是乱按到都不怎么凉了。这样是吧？哎，但是我看这里的话，出风也有，我帮你看一下。看一下了啊。这玻璃网的话也不脏，我帮你看一下外面要不要加鞋种吧。我不知道，你看一下要不要加雪种，加就加一下了啊。好，经我讲的话，它制冷剂的话，不太给我加点雪种。好。加雪种的话就150块钱，因为你这是一个变频的。这么贵有没有便宜一点呢？说个实在话，因为这个的话也确实不贵，因为现在的话什么都贵，人工也贵，技术也贵，成本也贵，少不了了，150块钱。那你就少一点的嘛，哎呀，就说130了，哎呀。行，130能搞定。是不是我的很多东西挡住了？空调冷了，要不要拿开一下看空调冷不冷？东西挡的话不关事的。那我帮你把桌子拿开吧。师傅，现在效果很好嘞，不用加雪种都可以了啊。那你自己看咯。你这个大骗子，我的空调不加雪种，你说要加雪种，就是因为外面东西挡住了，可能是受热不好。这个的话，外面挡的话呢有一定的关系，但是制冷剂的话确实也不太够。效果比以前好很多了，那就不加了，暂时。那随便你吧，你看吧。